下神鬼不安宁。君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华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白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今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解神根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渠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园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约儿刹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片得超生。持念3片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在口上空，是口空，6口取空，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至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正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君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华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。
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变无声。劳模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可起造渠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晕儿刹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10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，再靠上空，4口空，6口起空，8口举空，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阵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普吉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变无声。劳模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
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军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起造曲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佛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约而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愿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在口上空，是口空，6口7空，8口9口10口手。回向文：弟子训士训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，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黄俊宏前贤，回向于黄俊宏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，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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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今晚导读就到此结束，谢谢，感恩，谢谢大家晚安。谢谢林香姐姐为我们导读哦。林香姐姐她因为生日多次晚上，所以李香姐姐后学会尽量帮你排在礼拜天。不好意思啦，因为不会，现在比较赶，谢谢。啊，愿意导读，感谢了，晚安。晚安，感恩哦，谢谢各位慈悲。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哦，晚安。晚安，感恩前贤慈悲，很优秀的前贤。
晚安那哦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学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黄进红前贤晚安，朱前贤晚安。